吃饱了吗？嗯哼。那应该睡了。对啊，在睡。再只剩下了。对。还是你亲亲秀秀妹妹。对。那么亲一个。亲一个。那个问题头。头。Yourself 就比他大。好。紧张。哦。你不要开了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要碰这个窗帘，可以吗？刘德宝。好，下来了。干嘛？走，我们去下面。呼。轻轻的，轻轻的，你的重力不要全部压下去。哎呀。走了，走了，你下。